目前石家庄市正在进行全员核酸检测，核酸样本采集之后在哪里检测，怎样确保样本检测的安全高效。1月8日，中新社记者走进河北医科大学第一医院检验中心，拍摄了核酸检测的全过程。现在呢，这是我们的一个标本接收区，我们通过这个物梯，由送检核酸标本的这个老师或者护工走到我们这个区，由我们专门的一个标本接收人员和他去对接，然后核对样本信息，核对标本，来完成这个标本的一个接收工作。据孙静娜介绍，在登记完成之后，这些从石家庄各地送来的核酸样本会被送到标本准备区，这个区域是整个实验室风险最高的地方，在这里检测人员会对这些样本进行灭活处理，完成核酸提取。大家看到的呢，这个实验室是我们进行核酸检测的标本提取的一个实验室。那么桌面上这是9台核酸提取仪，我们的工作人员正在忙碌的在分拣标本，再从标本里面提取这个核酸。核酸标本提取完成之后，会通过传递窗送到标本扩增区，这个区域主要是进行标本扩增并完成核酸报告的审核工作。这个扩增区呢，有7台扩增体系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个扩增仪现在基本上都在满负荷的在运行。我们每一个扩增哈，我们每一板呢是96孔的，一个扩增下来哈，我们大概就是有900人份的标本哈，就已经可以检测出来了。我们对我们检测过程当中这些可疑的样本，我们会用另外的一种试剂和设备再进行复检，我们复检，如果是都是阳性的话，把它上报到我们的市或者是省里的相关部门。据张征介绍，目前该中心日均可检测核酸样本2至3万人次，为确保核酸检测准确高效，中心的医护人员全部实行24小时轮班轮岗。我是今天早晨7点多到的岗，大概到正常是到明天早晨8点下班，如果是工作量大的话还会再加班。下一步我们会进一步的完善我们的工作的流程，我们增加我们的准确和快速，能够更好的完成这次任务。